来，看一下这台升级款1.2小挖机，加装了侧挖功能，这是破碎锤预留接口，而且这个各种型号的挖斗以及快换接头、超耙子都可以安装选配。机身带有电源开关，使用完关闭可有效防止跑电，搭配一台12马力的柴油发动机。来看一下它的实际操作效果，行走马达动力十足，原地旋转没有顿挫现象。操控动作也非常流畅，最大的挖掘深度可以挖到1.5米。侧挖功能按住左侧操作杆顶部按钮，左右移动即可。在实际工作中非常的实用。这台摇挖机你还满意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